2011年12月30号，随着朝鲜第二代领导核心金正日的去世，金正恩正式从父亲手中接过大旗，成为领导走向下一个时代的掌权者。这一年，金正恩不过27岁。放眼全世界，以27岁的年纪登顶国家权力巅峰绝无仅有。因此，金正恩也被网友们戏称为最强80后。然而，年轻政治家的匆匆接班，注定会面临一系列无可避免的问题，比如国家大权的旁落。面对各方挑战，金正恩选择了一条最直接的上位道路——杀。2011年底，金正日去世，金正恩顺势接过国家大权。要知道，金正恩仅仅是金正日的第3子，那么金正恩是如何越过老大和老二，实现上位的呢？这还要多亏了2位兄长的衬托。金正恩的长兄名为金正男，1970年出生，其母亲是金正日的首任夫人陈慧琳。早年间，金正日对这个儿子可谓是极尽宠爱，无论工作有多繁忙，他都会抽出时间与儿子玩耍游戏，同时也培养他的智力和身体素质。长大后，金正男在劳动局中央护卫局中担任要职，并由军队元老李雪元帅亲自教导，这足以见得金正日对他寄予的厚望。只可惜2001年5月发生在金正男身上的假护照事件，让他在朝鲜政坛的地位饱受打击，接班人地位也遭遇重大挫折。再加上金正日与陈慧琳婚姻不幸，自此金正男开始长期在国外生活，逐渐离开平壤权力中心。长子无望，金正日只能将目光转向另外2个儿子。金正日的次子名为金正哲，是其与第3任夫人高英姬所生。大哥金正男失宠时，金正恩尚未成长起来，他一度占据权力竞争的最有利位置。但奈何金正哲心思不在政治上，醉心于艺术电玩，再加上他久病缠身，缺少一般男性的阳刚之气，更没有金正日看重的果敢和魄力。这样的条件让金正日情不自禁将目光投向了仅剩的小儿子。金正恩虽年纪尚幼，可他具备十足的洞察力和实践力，完全够资格作为日后的朝鲜领导人。年轻时期，金正恩就表现出了极强的学习能力和野心。他留学瑞士期间，2年时间熟练掌握了英语、法语、德语、意大利语，并且还在努力学习中文、日文、俄文。回到国内后，金正恩立刻投入到政治问题的讨论和实践中，这一点让金正日很喜欢。私下里，金正日曾这样评价小儿子：军事目光远大，具有非常强的能力，工作人员都应该向他的忠诚和勇于献身的精神学习。于是，从21世纪初起，金正日就开始将金正恩当作接班人培养，有意无意为小儿子的接班铺路。2002年夏天，朝鲜军方有组织地向金正恩母亲进行宣讲活动，以确立其国母地位。2004年，朝鲜官媒传达金正日的讲话指示：我们要将金正日同志的思想和业绩代代相传。话里话外都暗示着接班人问题将越来越明朗化。2009年5月，朝鲜开始对金正恩展开全面宣传工作。与此同时，金正日也在逐步将越来越多政治权力交付到儿子肩膀上。2011年12月17号，金正日在外出巡视中突发心梗离世。金正日的丧事过后，金正恩立刻被选为朝鲜人民军最高司令官，率先将军权握到手中。2012年4月13号，金正恩被推举为国防委员会第1委员长，并成为朝鲜的最高领导人。这一年，金正恩不过28岁的年纪。放眼全球各国政坛，国家元首头把交椅大多是50-60岁以上的政坛老人。像金正恩这般28岁便登顶政治巅峰，手握一个国家大权的政治领袖，近代之后全世界也很难找出第2个。因此，上台后的金正恩被网友封了一个最强80后的称号。可外界却不知，尽管金正日已为儿子铺路10年有余，但仍然无法避免初出茅庐的金正恩面临各种挑战。金正日离世后，朝鲜官媒号召称，在金正恩同志的领导下，我们要化悲痛为力量，克服眼下的困难。但他们不知道的是，眼下面临困难最多的，恰恰是刚刚接过朝鲜大旗的金正恩。年轻的金正恩面临的首个挑战就是建立自己的政治权威和绝对核心地位。自1980年以来，朝鲜劳动党领导机构一直维持原状，这就导致中央政治局的常委们对国家权力的盘踞和分割早已到了根深蒂固的地步。虽然金正恩这些年积累了不少政治资源，金正日更是为他安排了不少政治助力，可想要彻底将国家大权聚拢于手，显然不是一朝一夕之功。金正恩面临的第2个挑战是能否赢得党内元老们的支持。金正日活着的时候，为了降低儿子继位的难度，特地提升了妹妹金敬基的政治地位，并将妹夫张承泽等一帮老重臣安排到金正恩麾下。2010年9月，张承泽夫妇先后进入中央政治局、军委会。金正日摆明了希望妹夫利用军界和政界影响力，帮助他的儿子稳定局面。
但同为金家嫡系血脉，金敬基是否甘愿成为他人的助力，全力支持金正恩，谁也无法预料。哪怕金敬基乐意一度成为朝鲜二把手的张承泽，是否甘居他人之后，外界更无法推测。金正恩面对的第3个挑战是政策改革可能带来的风险。上位后要确立自己的威信，金正恩必须提出新的治国方略。从朝鲜官方对金正日死亡消息的封锁，以及对金正恩公开的支持来看，朝鲜高层的控制能力并未削弱。但在朝鲜这样一个极其封闭保守的国家实施新政，如何做到平衡和风险对冲非常重要。初入政坛，稍显稚嫩的金正恩能否做好这一点，也是一个未知数。因此，金正恩的上位看似轻而易举，28岁的年纪登顶权力巅峰，更是不知羡煞多少政坛新人。但殊不知，刚刚执掌朝鲜政坛的金正恩，统治根基并不牢固。面对种种挑战，金正恩选择了率先收拢国家大权，巩固自己的统治地位。而他收拢大权、化解挑战的方式也很直接，杀。金正恩第一个开刀的对象就是有着朝鲜摄政王之称的张承泽，也就是金正恩的姑父。在朝鲜一众老牌领导人中，张承泽算得上是年富力强，他身背人民军大将、政治局常委、中央委员的一系列职务，身上的头衔十分夺目。更重要的是，张承泽与金家的姻亲关系，金正日临死前专门为张承泽授予了大将军军衔，使他得以在党政军3界青云直上，成为金正恩的助力。2011年12月28号，金正日遗体告别仪式上，张承泽是万众瞩目的福临人之一，而且在福临时紧随金正恩后方。在那之后的2年时间，张承泽成为陪伴金正恩出席活动最频繁的领导人。人们常常可以见到，当金正恩在前方发表讲话时，张承泽就站在距离半米之外的地方。按照朝鲜政坛的惯例，国家元首身边陪同人员出现的频率，距离元首的距离，往往代表了陪同人员在核心圈层的地位高低。但是令外界没想到的是，张承泽在第2把交椅上的时间仅仅做了2年。从2013年开始，张承泽陪侄子出席活动的频率直线下降，只有2012年的一半。明面上，朝鲜政坛仍是一片风平浪静，直到2013年12月7号，一个小小的细节预示着一场政治风暴即将到来。这天，韩国电视台播放的金正恩阅兵纪录片中，张承泽的画面被全部删除。韩国人敏锐地察觉到朝鲜即将爆发一场风暴。果不其然，2天后，朝鲜中央通讯社报道称，朝鲜劳动党政治局会议作出决定，以反革命行为解除张承泽的一切职务。电视转播画面中，戴着一副黑框眼镜的张承泽褪去了最喜欢穿的大将军服，身着一身素色正日装，神情麻木地被2名军官当场带走。随后，朝鲜政府公布了张承泽的罪名，其中包括滥用职权舞弊、乱搞男女关系、思想腐败，同时扰乱国家财政管理系统，低价出售国家资源换取个人利益。不过，最引人瞩目的还是张承泽对最高权柄的僭越行为。身为国家2号人物，张承泽外出访问向来声势浩大，规模与元首出访无异，走到哪里都会受到最高级别的接见。这种情况被朝鲜劳动党认定张承泽心怀基于国家最高权力之心，并存在阳奉阴违、私下里不服从最高司令官命令的反革命行为。正如韩国人所言，朝鲜不可能有2个太阳。金正恩掌权朝鲜短短1年时间，国防部高层就出现重大洗牌，10名各部部长被撤换，哪怕是当初为金正日扶灵之人，也没能逃过金正恩的洗刷。短短2-3年时间，朝鲜政坛迎来翻天覆地的变革，金正恩在此过程中平稳实现政权交接。不到30岁的年纪成为国家元首，这对金正恩而言既是机遇，更是考验。上台后，他面临着中央权力分割、元老离心、国家政策改革等一系列挑战。但好在金正日早早为他铺就了接班之路，金正恩自己更是杀伐果断，以雷霆手腕对包括姑父在内的一众朝鲜元老痛下杀手，这才实现了朝鲜2代领导核心的顺利交接。从结果来看，金正日当初的选择和培养没有错。朝鲜不需要改革开放，朝鲜要走的就是独立自主路线。冷战结束前夕，面对中国的好言相劝，朝鲜做出了这样的回答，而这也成为了朝鲜命运的转折点。如今，朝鲜几乎是世界上最贫穷的国家之一，很多人会认为这与美西方封锁密不可分。这种说法固然正确，但并没有触及根本。实际上，如今朝鲜的命运早在其刚刚成立的那一刻就已经写定了。朝鲜一开始并不是一个穷国，在上世纪70、80年代的时候，朝鲜也曾是与日本并驾齐驱的东亚工业强国。1970年，朝鲜宣布完成了以重工业为主的社会主义工业化。
在电力、煤钢、水泥等工业产品的人均产量上，甚至赶上和超过了许多发达国家。1975年，朝鲜人均收入突破了$1000大关，而同时期的韩国仅为$597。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这个时候的朝鲜会如此富裕呢？答案其实很简单。二战结束以后，随着雅尔塔体制的确定，两极格局由此诞生。在这样的背景之下，许多国家的命运都在这场大国博弈中被无情改写，而这其中就包括了朝鲜。1945年8月至9月，美苏两国分别出兵从朝鲜半岛的北部和南部登陆，在北纬38度线附近实现了军事割据，并以此建立起自己支持的政治力量，即朝鲜与韩国。虽然在后续爆发的朝鲜战争当中，这两个国家都曾依靠着背后大国的支持，试图建立起以自身政权为中心的统一国家，但由于双方实力的接近，最终还是事与愿违。于是面对这样的情况，在这场战争之后，朝韩两国的冲突逐渐从单纯的军事对峙转向以经济政治为主的全方位对抗。而为了帮助朝鲜赢得胜利，以苏联为主的社会主义国家阵营随即对朝鲜开展了全力的援助，不仅提供了大量朝鲜建设工业化所急需的资金与技术，而且为了让朝鲜尽快富裕起来，苏联还在后续的京沪会体制中特别关照朝鲜，将其摆在了极为优势的地位，使得其能够在社会主义世界中赚得盆满钵满。而这就是朝鲜70、80年代能够率先一步富裕起来的原因所在。坦白来讲，依靠朝鲜自身的力量，由于资源的匮乏，其发展潜力是十分有限的，这一点在农业上最为明显。如果没有其他国家供给的化肥，朝鲜甚至连粮食自给自足都做不到。但是苏联的京沪会体制却很好地解决了朝鲜的困局，所以从根本上来讲，就是苏联的援助才铸就了朝鲜的繁荣。基于这点，朝鲜为什么会从一个繁荣国家跌落成为穷国的原因也就呼之欲出了。没错，就是苏联断供了。1991年，冷战结束，身为两极之一的苏联轰然倒塌，曾经让其引以为傲的京沪会体制也随之烟消云散。在这样的背景之下，极度依赖京沪会供给的朝鲜不可避免的就遭遇了发展困局。特别是在1995年到1997年连续遭遇了3年严重的自然灾害之后，朝鲜甚至时隔近半个世纪再次出现了饿死人的情况。尽管朝鲜后续曾一度想要借鉴中国改革开放的经验，重新回到发展正轨，但由于现实的原因，始终步履维艰。而在这个关头，1718委员会的成立又进一步加剧了朝鲜的困难。在美国的制裁之下，朝鲜的发展几近锁死。2006年10月9号，朝鲜官方公开宣布成功进行了地下核试验，随即引起国际社会震动。于是在5天之后，联合国安理会通过第1718号决议，呼吁通过制裁的形式迫使朝鲜停止核试验，放弃所有的核武器计划。而1718委员会正是为了监督1718号决议的执行情况而设立的，其成员包括安理会的全体会员国。一般来讲，一个国家想要进行经济发展，无非就是要具备3个条件，即资金、技术和人才。因此，朝鲜所遭受到的制裁基本就是围绕着这3个方面所展开的。根据1718号决议的内容，所有国家被禁止向朝鲜提供一切可能有助于其提升武装部队作战能力的产品。而这个要求能够解释的范围就十分广泛了，像粮食、防寒的衣服、石油等等都可以被纳入限制的范围之中。所以到了后来，凡是能够让朝鲜赚到钱的一切项目，基本上都遭遇了制裁，甚至一度连朝鲜人出国务工都被阻拦，更别提其他国家来投资朝鲜，给朝鲜提供技术支援了。在这样的大环境之下，朝鲜显然想要不穷都极为困难。当然，这一切的制裁也并非完全不讲理，像一些人道主义的援助，朝鲜还是能够获得的。但这些与发展经济所需要的海量资源相比，实在是杯水车薪。因此，朝鲜基本还是处在一个饿不死也发展不起来的尴尬位置上。肯定有人要问了，既然联合国是因为朝鲜发展核武器发起的制裁，那么朝鲜如果接受联合国的呼吁，是不是就能够换取发展的机会呢？提出这个问题的人显然没有弄清楚朝核问题的实质。如果朝鲜真的有得选，也不会走到今天这个地步。纵观这些年来朝核问题的发展，我们不难发现，一切其实始终处在制裁、试验、再制裁、再试验的恶性循环当中。就拿6年前和今天来说，在2018年，朝鲜最高领袖金正恩与美国总统特朗普、韩国领导人文在寅实现了历史性会面。之后几年，为了表示诚意，朝鲜便停止了核武器试验。
然而，随着美国和韩国领导人的换届，新上台的两国政府重启了对朝鲜制裁计划，甚至还不断通过军事演习刺激朝鲜的敏感神经。所以我们看到最近一段时间以来，朝鲜又越发蠢蠢欲动。对此，韩国国家安保战略研究院就在今年4月做出预测，表示朝鲜很有可能在今年11月美国大选前后重启核试验。虽然这一切目前尚未成为现实，但如果后续朝鲜还是做出这一选择，无疑是半岛无核化进程的倒退。很显然，朝鲜之所以坚持发展核力量，最关键的原因就是出自对自身安全的担忧。显然，现如今的朝核问题已经陷入到了猜疑链的陷阱当中，而之所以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很大程度上就是因为美国政府的朝令夕改，两党频繁的政权交替，致使美国时常出现背信弃义的行为，而朝鲜是赌不起的。朝鲜半岛的关键位置注定了其将成为大国博弈的焦点。其实我们不难发现，在朝鲜与美国、韩国交好的时候，往往正是美俄两国关系减缓的时间点。反过来，当美俄两国针锋相对的时候，朝鲜与韩国就会转向敌对，美国也会对朝鲜持续加码制裁。基于这个观察，我们实际上可以得出一个结论：朝鲜半岛就是美国布局东亚的关键战略支点。当半岛出现冲突的时候，邻近俄国的远东自然也不可能安稳，进而其在欧洲方向上的战略部署就将受到影响，美国则可以在欧洲获利。而这就是朝鲜的命运，这一切是从朝鲜建国那一刻开始就已经被写定了的。事实上，说1000道1万，朝鲜之所以会走向贫困的原因，用一句话就可以做出解释，那就是苏联没了，但美国还在。拥有庞大资源力量的苏联可以与美国抗衡，在这样的背景之下，朝鲜得到苏联的援助，很容易就可以繁荣起来。而当苏联解体之后，虽然俄国与朝鲜的关系也比较亲密，但俄国终究比不上苏联，自顾尚且不暇，更别提去支援朝鲜的建设。与此同时，美国的实力又得到了进一步的膨胀，为了能够进一步在东亚扩展自己的霸权，其势必想要完全拿下朝鲜半岛。之所以没有付出行动，是因为有东方大国在旁，美国曾经在这块土地上吃过瘪。于是美国就只能通过制裁的手段让朝鲜变穷，散发反动传单，让朝鲜从内部爆炸。不可否认，美国的明谋确实是十分奏效的，因为不管怎么说，朝鲜现在自身的发展困境是客观存在的，这已经成为了朝鲜内部最大的隐患。所以对于现在的朝鲜来说，已经到了决定命运的关键时刻，如果不能改变心态，那么势必将错过发展的机会。